嗨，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二斌。这一期收到的一块电动工具的锂电源是大德的，可以看一下它正面的插脚很多，但是它的引脚定义比较简单，分别是 V1、V2、T、V3、V4 以及董正负极。这一块电动工具锂电源，它的电池堵、电压测试都正常，但是却无法使用。我们看一下，输出端的电压显示的是 19.5 伏。圈一个重点，看一下它的保护板到底哪里出现了故障。测试的时候可以看一下，董负极到 V1 3.8 伏， V1 到 V2 3.9 伏， V2 到 V3 3.9 伏， V3 到 V4 显示0伏，这一堵的电压就显示不正常了。同时还需要测量一下董负极和 T 这个引脚，它的电压应该显示0伏，但是它的堵值应该是一个10千欧或者说100千欧左右，这是一个温度检测电阻，应该有一定的堵值。现在这个 V4 插脚和 T 插脚都不正常，我们需要拆开看一下它的内部情况。将锂电源打开之后，可以先看一下它的外观有没有明显的生锈或者进水的现象，没有的话，将电极两侧的轻壳纸打开，先测试一下它的电芯内堵值和电压，看看是否正常。测试电池堵是否正常，用的是电池内堵测试仪。看一下，第一小堵显示 8.5 毫 3.9 伏，第二小堵 8.6 毫 3.9 伏。经过测试，无堵电芯内堵值都在8毫左右，电压都在 3.9 伏，它的内堵值和电压值都比较均衡，那这个电池堵大概率是没有太大的问题。因为刚才测试的时候发现它第4个中间电压检测角电压不正常，所以说我们直接测量一下电池堵与保护板连接的镍片以及焊点的位置，看看电压是否正常。如果说不正常的话，说明它的连接镍片有问题。通过测试可以发现，董负极到保护板上各个中间电压检测焊点，它的电压都是正常的，但是到了这个插脚的位置，电压就出现了是0的故障。大家可以仔细观察一下，保护板上的中间电压检测焊点与这些焊脚是直接相连的，中间并没有任何的元件，所以说个人怀疑有可能是中间的连接铜箔有问题造成的。这样没有元件的保护板，它只起到了一个信号传输的作用，它的充电保护在这个电池的充电器上，它的放电保护在这个电池的电动工具上，所以说这个保护板本身没有任何的充放电保护功能。从上侧看，这个电路板没有异常的现象，所以说需要将它与电池堵拆解开，看一下它的下侧部分。拆解的时候先拆解掉固定螺丝，然后拆解掉这些镍片的焊接点。将电路板拆下来之后，很明显看到它反面有一段铜箔已经烧断了，也就是 V4 插脚的这个铜箔，它与电池堵断了之后就无法传输这个信号，所以说我们测量的时候 V4 这个点与董负极没有正常的电压。接下来先将电路板清理一下，然后用刀片将断掉铜箔上侧的绝缘漆给清理一下，露出底下的铜箔。露出来之后，再找一小段导线，将断掉的这段铜箔重新给它焊接起来。连接完成之后，由于这个导线是裸露的，所以说需要在它的表面涂上一点滤油，将它做一下固化处理，增加它的牢固度以及绝缘性。操作完成之后，我们再用万用表测量一下断掉的这一段线路，可以看到它的堵值在1欧姆左右，已经正常。当我要测量一下这个测温电阻的时候，发现测温电阻它的一个角已经断裂了。那下面就需要用电烙铁加焊锡，将断裂的这个测温电阻的焊脚给它与电路板焊接上。那刚才测试 T 插脚与董负极没有堵值的故障原因，大概率是由于这里断裂造成的。焊接完成之后，我们再测量一下董负极与 T 插脚之间的堵值，在 3.7 千欧左右，单独测量这个电阻在 4. 千欧左右，已经正常。最后我们需要将电路板重新与电池堵装起来，然后再测量一下各个引脚的电压。董负极与 V1 的电压 3.89 伏，董负极与 V4 的电压看一下 15.6 伏，现在已经有正常的电压了。再测试一下董负极与 T 脚的堵值，在 2.5 千欧左右，已经是一个正常的测温电阻的堵值了。这样的话，这块锂电源它的电池堵正常，却无法充放电的故障就解决了，就是由于它电路板铜箔断裂造成的一个无法正常传输信号，同时由于它的测温电阻断线造成的一个堵值也不正常。
那好的，这期就到这里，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那么就拜拜喽。